绅士一点，绅士一点。戒指掉了。哦、你好。哦，真的？对，我刚才在找他。刚才一心他特别想绅士的牵一下你的手。哦、谢谢。你好，谢谢你好。哦，蔡依林也带来了我们这么多的组曲的串烧。那首先还是给我们所有的观众朋友送个新年的祝福吧。新年快乐，大家！哎，新的一年有没有什么新的计划？会不会在北京啊也会开演唱会的计划？哦，会。所以会有新的巡演，所以过完年就开始要准备。嗯，去年我也看到你有一个新的身份，就是也在我们央视担任歌唱比赛的评委嘛，感觉怎么样？蛮好玩的，就是有认识到一些很棒的选手啊，然后有还有跟哈林哥、陈春他们都是蛮好的学习。是的，是的。一心呢也是一个非常具有潜力的新生代的歌手，他是 EXO 组合的主舞啊，不但很会唱，他也很会跳，他是武林高手，一定的。哦哦，不好意思了，因为私底下他说你们要看吗？不是。一是给歌迷跳的、okay. 二是要给我们的评委老师、哦、对蔡依林来看看点评一下。依林前辈能够给我一些点评对我来说是莫大的荣幸。太客气了你。可以吗？那就跳卓琳刚才的新歌 I'm not yours 可以吗？哦，可以吗？可以。那我们也会吧？怎么可能？但是freestyle， 他不会，他可对、哎，他马上学会没有那么快。来，我们请老师给一下音乐，好不好？哇，从头给了。来，九零红战争。哎，你 solo 的时候注意一下九零啊，可以互动的，一心。谢谢，哇，荣幸，我的荣幸，好帅啊。我觉得你今天又圆了梦嘞，跟情歌王子张信哲唱歌，又可以跟九零一起跳舞。是的，谢谢刘一。这个新年头开得不错。是的，太开心了。好了，那你要送一些祝福给蔡依林啊。我希望姐姐能够一直像《七十二变》那张专辑一样，一直变不同的变，然后让我们一直能够看到姐姐不一样的一面。好，我也会一直像朝着您这样的目标一直努力的。对，我们一起加油。好，刚才看了的是一心的舞蹈，其实我们还有一个小朋友，他很爱唱歌。是。就是我们的梦娃在这一边，你可以看到。欢迎林姐姐，你好，我是梦娃。对，您可以过来摸她一下头。梦娃的是，嗨，哎，梦娃，我知道你有一个心愿，你想呢在蔡依林面前唱歌，希望她能够给一些指导，对不对？对呀，我可是会唱舞娘的。哇，哦，她唱舞娘，舞娘很难唱的，你可以吗？我只唱一点点。好，那你加油哦。听我的哦，旋转跳跃，我闭着眼，陈晓看不见，你沉醉了没？怎么样呀？哎，有哎，你的动作有到位，就这样。好嘞，要请我们蔡依林评审点评一下梦娃刚才的劲歌热舞。我觉得蛮精确的，就是有跳舞，然后也有那个字都没有唱错。音乐都准了，对，他很棒。好，谢谢蔡依林姐姐。好，那最后我们也希望蔡依林能够送给所有对我们的青春舞台怀有梦想的年轻人一些祝福吧，新春的。就是有梦，我觉得是最棒的。然后刚大胆的去实现它，然后对，总有一天舞台，你站在舞台上的是你就会是最闪亮的那一刻。好，也祝福所有有梦的年轻人羊年美梦成真。谢谢 Jolin， 谢谢，拜拜。哇，那接下来呢又是我们的送礼时间了。